三斤啊，水啊，在今天的啊，金三斤啊。为你什么清兵的管理来轻战我的雕哥必须我的军容你到底是何道理呢是我我三鬼呀、啊、我听我说你不会当兵兵不错现在我带领高义大将无非是管理福运滔天你考下几滴，我嘛是同款，要帮忙你带兵条啊！可是本来一卡步，中将军已经调柳秋龙，所以要威剿，先告为君，后告为臣，我应该合理合上，我都登基待步啊！江湖得利，闹闹闹啊！我来读书啊你说明啊用不告诉啦你听啊来呀为什么希望你不行他们搬家后来你给你们相信原心天要王教兵地龙武天官过来一组地过来过来金长官没有下威行过年雄社亲必离哎报阿六既然皇兄就失事情，那呢，借你有所不分，我三桂不离计较，我大兵挺挺，
希望你夫妇照顾中原子民救生，但是。